好不好？好。来一首《星期六》，来掌声鼓励。星期六，星期六，脚步接近了。一起来，星期六，星期六，今天星期六。大大拍手。打一通电话，梳一梳头发，换上牛仔裤。带上女友，啦啦，轻松了走在宽广的喇叭路。脚步接近了，星期六，星期六，今天星期六，打一通电话，梳一梳头发，换上牛仔裤，带上女友，轻松地走在，穿上工作服，满身是油污。好像大家还不敢勇于表现出来哈。今天是星期六，明天是礼拜天，也是一年一度最伟大的母亲节哈。很多朋友可能在今天就开始陪着妈妈这个出游啦，或者是吃个饭，或者带出来散散步哈。好，那么我们今天在这边一样做公益的表演啊，一方面呢也陪伴在这个公园呢有一些优质的活动啊。那么今天准备的都是一些妈妈们比较喜欢的音乐啊，搭配着。那么今天除了有音乐，哇，在后面还有你看看最先进的 LED 啊。等一下呢，如果说还没有送礼物给妈妈，也可以买一个这个 LED 给妈妈跳跳舞，放松一下哈。好，接下来我们带来优质的西洋老歌，好不好？我来演奏几首呢不常演奏的曲子。我用萨克斯风来演奏，那么这首歌也是最经典上老的上好听的西洋老歌。来看看有没上老的台语老歌、国语老歌、东洋老歌，好不好？来掌声鼓励一下好吗？带来这首 Over the Rainbow。